财经频道综合报道，欧盟官员称，已经放弃10月与英国达成脱欧协议的所有希望，并称英国政府无法清楚说明脱欧要求，是谈判最大的阻碍。英国独立报报道，欧盟官员表示，依照目前谈判僵局，要在 3.5 个月里达成多项重大协议是种幻想。欧盟内部人士指出，10月达成协议已经没有希望，并称梅伊政府至今仍无法清楚说明脱欧要求。官员表示，英国必须确定脱欧要求才能进行讨论，且在会员国同意前仍有许多流程。另一位消息人士则说，12月是较有可能谈成协议的时间，但要在英国明年3月脱欧前批准可能有困难。不过英国首相发言人表示，政府仍将10月视为达成脱欧协议的时间点，并称目前谈判进展顺利，并将在下个月发表白皮书，说明未来计划取得的谈判成果。但独立报认为，根据英国会议员释出的讯号，12月较有可能达成协议。报道并称，英国政府将以2019年1月21日作为脱欧重大转折点。目前政府提出的脱欧修正案已经通过英国皇室批准，即使期限内未与欧盟达成脱欧协议，也将由内阁成员在国会上宣读。本周五、6日，英国首相梅伊将与内阁开会讨论脱欧议题。